一击双屏，时间掌控全方位。长按 SCT 键设定上方时间，也可设定闹钟。按 SP 键，下方开始正计时，再按一下停止，同时按下 HM 键，数字归零。在下方数字归零时，即可设定倒计时时间，按下 SP 键开始倒计时，时间到时会发出警报音。在静音模式下，右上方会闪红灯警，安静不扰人。可挂掉、磁吸、立架，灵活使用不受限。双屏计时器，让每一秒都更有价值。